Hello， 朋友们，欢迎来到今天的视频，我是小爱。相信很多人都看过 AI 生成的影片吧？在各大的社群平台上，不管是有趣的短片、创意的特效，甚至是带有音效的完整小作品，其实这些很多都是透过口令 AI 完成的。好，那么今天这一支影片呢，我会带你完整体验口令 AI 最新的 2.1 更新版本。好，除了介绍与更新的功能，我还会实测不同的效果，让你清楚知道它的优势。好，影片最后我也会把这一个链接放在我的说明栏。好，大家有兴趣可以点进去，直接完成你的作品。好，今天我们讲的是这个海外的口令版 AI。它也是近期非常火的 AI 影片生成平台，可以生成影片、图片、短影音，甚至音效。好，主打一个一键生成与特效模板，非常的适合我们的新手朋友来快速上手。好，我们这个 AI 工具的话，它也会有免费的点数、模板体验、音效生成。好，我们在进来的时候，它这上面都是我们的一个英文界面啊，我们可以点开我们的沉浸式翻译啊，这边就可以直接在这里创作生成啊。好，我们先来登录。好，现在这个海外版的口令 AI 升级之后呢，好，这边有一个向所有用户开放的一个测试啊，我们可以点这边来看一下，这个是它一个新功能，上面还有很多的这一个特效工具哈。好，先来看一下它文字转图片的这一个功能。好，这边我们给它一个铁甲骑士骑着白马穿过神秘森林，发光的萤火虫魔法氛围，幻想插画的一个。好，生成图片之后，我们也可以直接在这里生成它的一个视频啊。比如说我们想生成视频，我们直接在这边点视频。好，再加上它的一个动态提示。好，写好之后，我们还可以写上它的一些负面提示哈，不希望出现的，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模糊、扭曲、变形的效果，这些我们都可以写上去。好，提示词写好之后，点直接生成，这边我们就等待它的生成效果哈。好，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图转视频。好，在我们这一个海外版的这一个口令 AI， 它的里面的使用的功能也非常的多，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来尝试一下。好，这边如果大家不会写提示词，我们这里还可以用这一个 DeepSeek 来反推这个图片，给出一个提示，它会进行图像分析，然后给出一个动态效果的提示。好，我们也可以在这里直接编辑，如果觉得哪个地方需要添加或者是删除，然后也可以直接使用这个提示哈。好，这个我是用它的一个最新模型 2.1测试的这一个效果啊。好，这边我们的这一个图片转视频的效果也做出来了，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啊，这边它还会做带有语音的一个效果哈。好，如果我们不想要视频有语音，我们也可以把这个音效把它关掉。这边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一个视频啊，这边它也做好了，这个效果看起来还不错哈。好，朋友们，我们的这个 AI 工具，它每个月还有免费的月度积分哈，每个月它有166的积分。好，这样我们在生成图片、视频的时候，就可以用这些点数来生成啊。对于普通的用户，这个数我们每个月也基本上够用了哈。好，我们在生成图片的时候啊，这边我们尽量用这一个英文提示啊，用英文提示，它生成图片出来的效果真的非常的好。这边可以看一下，不管从它的细节，感觉它的细节内容都非常的丰富。好，呈现出来的效果啊，它的一个光影效果非常的好看啊。好，可以看到它这里没有一个模糊变形的一个效果。好，这个是一个赛朋克风的一个效果哈，这个是一个动漫风格的
好，不管你是想生成一个插画、现实风、动漫风，好，这边都可以生成出来，效果也非常的自然，啊，给人一种惊艳的感觉。我们这边免费版的等待的时间也不长哈，我们生成出来图片也就只有几秒钟就生成出来，它生成视频也就2分钟，差不多就能生成出来。那这边我们写好提示词提交上去之后它就很快给我们生成了这是一个年轻女子冲浪，在巨浪之上蹲伏后站起的一个动作哈。这是一个图片，好，我们也可以把它做成一个视频。我们直接点右边这里有一个生成视频，好，加上我们的一个动态提示，我们就可以生成出来了。好，这个的话，它生成一个视频，它也只需要等待3分钟的时间。好，如果你不想等的话，我们也可以升级它的这个升级它的专业版，好，这样。我们点生成它的马上可以给我们生成，不需要等待好，大家不会写提示词的话，我们也可以到 GPT 让它帮我们写提示。好，这边我们让它帮我写10个提示词的一些范例比如说有写实风格、动漫风、奇幻风，还有特效场景的。好，这边都可以让它帮我们写出来。好，把提示词写好之后，好，我们就可以直接到火灵 AI 这边来生成视频哈。好，如果大家还不知道这一个 GPT 怎么使用的话，我们好在我的起飞站里面有一个 GPT 的实用技巧，好，怎么去用这个 GPT， 好，这里面都有讲到哈。好，如果你想要升级这个 GPT 的会员功能，或者是购买一个独立会员，好，可以点击我的这一个视频下方的这里更多这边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一个会员代充会员活猪独立会员平台，好，这边我们就可以直接点进去。我们升级会员之后呢，它的回答会更优质。它还会针对性的复杂问题来回答你的问题比如说你遇到一些比较复杂的问题，升级会员之后我们就可以用到它。如果你是免费的用户话，好 GPT-5 呢，它每天就5个小时的使用时间，可以免费使用8到10次哈。好，如果你用完了之后免费版的用完之后，它会跳出需要等一段时间我们才能够继续使用。我们国内的小伙伴呢，想要去升级 GPT， 没有一张国外的虚拟卡，可能就没办法升级。好，我们这一个代充平台这个代充平台叫做银河录像局它可以进行的一个代充也可以购买一个 GPT 的一个独立会员如果你没有会员的话，我们可以直接去这边购买一个独立账号。好，那么怎么样购买呢？我们这边点 AI 服务，点 GPT Plus。好，点进来之后，我们看到有一个共享会员和独立会员。好，对于我们国内的用户，我们可以直接使用支付宝，这非常的方便哈。好，它的共享会员呢，10个人只需要35块钱1个月，好，1年也只需要400。好，独立会员呢，1个月只要171块。好，当然如果你有优惠券也可以，它会优惠一些。好，我们的一个共享会员可能它的隐私性不是那么好如果你共享活猪这个我不大建议哈，因为它很多人共用一个账号用起来可能不是那么的顺畅。好，所以建议大家呢购买一个独立的会员。好，用完1个月之后，你还可以继续续费哈。好，选好之后直接点这边支付宝去支付就可以了，非常的方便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个首页，它还有一个对所有用户开放的一个测试的一个功能。好，我们可以到这边来选择灵感，创作我们的作品比如说我们可以上传一张图片。好，这一个测试功能呢，我们可以这个是给用户来体验的哈。比如说我们可以上传一张图片
好，这边我们写一段简单的提示，它还会帮我们做一个详细的描述哈。我们看一下它的，好，我们还可以让音效让我们的视频动起来啊，这个工具真的非常的有趣啊。好，在这边我们做图片的时候，这里有一个输出哈。好，输出这边我们可以做1到9张图片。好，这边它这一个工具真的非常的好玩哈，可以做成不同风格的啊，也可以把图片转成视频，还可以图片转图片，好，重新风格，本转图像，图像到图像。还可以文本转视频，框架元素这边都可以做哈，文本转语音，视频到音频啊。我们这一个图片我们可以做成这一个风格的。好，然后我们还可以加上它的一个音效，让你的视频动起来哈，真的非常的有趣。好，我们还可以把这个再做成一个图片，加上我们的创意想法。好，如果你不想做的话，直接点删除键，把它删除掉就好了。好，我们这边文本到语音，我们也可以来测试一下它这一个文本到语音。好，我们生成视频的话，一次只能生成1个视频，不能多个视频同时生成哈。好，如果你想要多个视频同时生成，那需要升级它这一个服务哈，才可以同时进行。好，我们做出来的视频跟图片，我们可以在我的资产里面去看。我觉得它这边这个 AI 虚拟试穿衣服这一个工具也非常的好玩哈。我们可以上传一张图片上来。好，这边我们可以上传我们自己的单件衣服，也可以使用它的系统里面这个衣服来生成。好，我们点击用它的衣服来生成啊，它里面的这一些都可以来尝试一下啊。好，这边我们也可以自己上传一张模型的图片来让它试穿这些衣服。好，比如说这个衣服，你可以看到这边这个衣服套的这个模特身上来了。好，已经生成好了。好，这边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口型同步的啊。口型同步的话，我们需要上传一段短视频，一个小视频啊。好，视频上传成功之后，好，我们不要出现多个人物哈。好，再输入我们的一个提示词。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一个特效的一个效果哈。比如说，你可以做成一个明星风格啊，棒球的，或者是吹个吻，各种的一些趣味的一些造型。好，我们看一下这一个吹个吻。好，我们就用生成。或者是做一个爱心的这一个心形手。好，然后呢，还做了一个明星风格的一个视频。好，这边好，如果你暂时没有什么好的创意，我们还可以到这边推荐这个页面来。好，这里面有很多非常好的作品。好，这里可以来做一个借鉴，看一下，找一下灵感。好，也可以在这里输入我们的一个想法，直接就可以在这边创作啊。从我们的早期的 1.5 到 2.1 的模型。好，这个 1.5 的比较早期的版本。功能呢，它是一些基础功能，生成速度比新版要快，但是它的效果上比不上 2.1 的这一个新的这一个版本啊。好，有些用户会在需要快速生成低成本影片时使用，有些用户会在需要快速生成啊，这是一个最开始的一个版本哈。到 1.6 的时候，它做了一个升级，惊艳啊，做出来的视频图片的效果都比较惊艳。好，也有了一个全新的视频元素。现在它升级到 2.1 的模型的时候，这是一个卓越价值与效率的一个提升啊，也是目前的一个标准最新版本。它更注重生成效率，速度更快，资源利用更好。
适合日常影片生成，画面自然度和细节感也更高。总的来说，想要精准控制提示词，动态更自然，用我们的 Video 2.1。如果想要一个使用首尾帧功能，可以用我们的这个 1.6 的版本。如果你不在乎图片的质量和视频的质量的话，这个 1.5 它是可以快速生成，但是它生成出来图片可能不是很好如果比较追求图片的精致，还是使用我们的 2.1 新模型生成出来图片视频就会比较惊艳。好，朋友们，今天我们的视频就讲到这里，下一期再见。